比特币还会二探吗？美国大选，比特币通常都是横盘吗？美国的失业率会让美国引起经济萧条，导致比特币下跌吗？如果你对这些问题感兴趣，请随我看下去。我们先看到比特币当前的盘面，我们先来打开均线，我们可以观察到呢，现在的均线呢，它不断的穿插，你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是多头排列，空头、多头、空头、多头、空头，不断的交替。那么这种纠缠的时候呢，其实我们的行情就是处于震荡，而不是处于趋势当中。那我们在震荡行情的做法跟趋势行情的做法其实是完全不同的。那其实也不只是均线，我们在传统上呢，我们会认为压力支撑是非常有效果的。不过我们可以发现，我们现在呢，我们原本认为很有效果的6万左右的支撑呢，你可以发现其实我们已经连续失效了3次。那我就认为此处的支撑它的效果，或者说它互换的这种地位呢，已经没有那么强劲了。你可以观察到，我们在这里，或许我们假跌破1次 OK。那第1次的时候，我们很多人也认为这是假跌破，没有问题可是你看，我们又第2次，那现在又第3次。那当我们出现3次过后，我就认为这个6万呢，这个支撑它的参考性已经很低了，或至少我们在做交易的时候，这个参考价值就很低了。你可以看我们在过去呢，比如说一些很明确的位置它确实可以出现假跌破的，不过就只能有1次。你可以看我们现在在3万左右的2万5左右的这个位置呢，它也是没有出现过这种连续来来回回的穿插的，因为我们当时是处于在趋势行情当中。那当然呢，我个人是比较属于这种趋势交易的方式，至少要做的呢都是在日线以上的这种趋势交易的级别。那如果说是日线以下比较小级别的话，我自己就比较不擅长这部分但是这2种方式呢，其实还是很不一样的。如果说是做趋势的话，我们遇到突破的时候，我们应该追进去，我们应该加仓应该把这个仓位加大，因为趋势已经开始了。那现在来看的话，只要我们这条趋势线被突破的时候呢，基本上我们的趋势很有可能就是已经开始了，或者说开始的几率很高很高。那么如果我们是做这种震荡的话呢，我们应该要在接近前高的时候应该做一笔空单，然后往下。那我们在前低的时候应该去考虑做一笔多单那这个跟趋势的做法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我们现在呢，应该用这种震荡的做法会比较稳妥一点。我们可以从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得出来。那我们再切小一点点呢，我们可以发现这波反弹非常非常的猛烈。我们下跌到现在呢，已经反弹到618了。当然呢，618已经是反弹最极限的位置了如果说再往上的话，它就并不是反弹了。那其实通常呢，我们在出现暴跌过后呢 ，V 反的可能性是非常非常小的，尤其在震荡的行情过程当中呢 ，V 反的可能性是很小很小的。那我们现在下跌的这个幅度呢，你可以观察一下其实已经下跌了29%，就光这一段从7万到最底部，然后我们这段的上涨呢，也是27、28%左右，所以你可以观察到这段反弹是非常非常的猛烈，而且也比股市更强劲股市的反弹的比例呢是并没有到那么夸张的那当然，我认为我们后面呢二探的机会是很高因为我们通常在震荡行情当中呢，它在这个价位呢不停的来回的几率是很大的，尤其我们这个区间震荡区间又比较大我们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其实我们在过往的降息周期当中呢，通常都是走震荡下跌的走势。那我们现在其实这个震荡下跌的结构呢已经出现了，我们的高点在降低，低点也在降低并且呢，我们基本上也可以把它归类在震荡的行情当中。你可以看到我们的高低点呢，它都在不断的降低当中。我们来观察一下美国的联邦利率。你可以观察到呢，我们现在确实处于终端利率，那我们即将降息，我们会在9月降息，有可能降息1码或降息2码。不过你可以观察一下，我们在前面的时候这个位置你可以观察到，其实我们开始下跌或开始震荡下跌的时候呢，其实就是刚好在我们开始降息的时候。我们开始降息呢，我们就开始走震荡，然后下跌了。你说它跌了很多吗？其实并没有跌了很多，它是慢慢震荡、慢慢跌、慢慢跌的。你可以看到，我们当时在这段的走势过程当中，我们就是走这样的行情所以我认为我们现在呢，其实它就是预先表现出了这样的行情，并且我们在真正降息过后呢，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呢。那么这样的做法呢，其实就跟趋势的做法是不一样的最好是看到前高点的时候呢，你要考虑做空；看到前低点的时候，你要考虑的是做多。如果你对这些交易机会感兴趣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点击影片下方的 Bybit 链接。你现在只要 KYC 入金$500，质押3天就可以拿到$27.36的现金，而且你可以直接提币走。你可以看到，如果你点进来 Bybit 储蓄，你是新的用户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到在这里
666%质押3天的活动。那领完你可以质押完，你可以直接把钱直接给提币走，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现在美国总统的选举已经陷入焦灼了，我们可以发现川普跟贺锦丽的选举呢，川普的领先在逐步的缩小。现在在 Polling Market 赌博网站下面呢，你可以看到川普跟贺锦丽他们的赔率基本上已经趋近于一致了。如果我们观察滚动式的数据的话，你可以发现贺锦丽的民调是扶摇直上，那川普的民调呢是在微微的下降。那现在呢，很有可能已经进行了黄金交叉。那我们就可以回顾比特币过往的历史周期呢，我们可以发现比特币的牛市刚好是4年一轮的，那么美国总统也是4年就选一次。我们可以复盘一下，在过往的周期当中呢，美国总统选举的这段时间比特币当时的行情，我们可以先给出结论，其实都是以震荡为主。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我们在2024年的11月初，我们即将投票。那我们可以观察一下上一次美国总统选举呢，就在2020的7月到11月左右是选战的高峰我们可以观察当时从7月一直到11月这段时间呢，其实我们大多数时候呢都处于震荡当中当然呢，我们震荡呢大约是到10月左右10月底左右11月的话其实就开始往上走了，所以至少我们从7月到10月呢都是慢慢在震荡的过程那我们在上一轮呢，也就是2016年的7月到10月呢，当时候震荡的这个过程就变得更加明显你可以看到，我们在2016年的7月份一直到11、12月份呢，基本上全部都是在走震荡这个高点低点呢，它都并没有去做有效的突破。然后我们在上一轮呢，我们在2012年的7月到11月，当时其实我们也是震荡了非常久的时间呢。你可以观察一下，我们当时从7月一路就震荡到了12月，所以我们可以看我们从2012、2016、2020，其实在美国总统选举的这段时间呢，都是走震荡。那我们接下来呢，也非常有可能，我认为也非常有可能，尤其我们这次的选战呢又这么有不确定性，我们很有可能我们又是从7月一直到选举结束的11月呢，很有可能又会再走这种无序的震荡。那我们最后呢，我们再来观察一下现在在传统金融市场大家都很关心的美国失业率的数据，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图表这张图表呢 K 线图显示的是美国标普500指数，那么橘色线呢显示的是美国的失业率。你可以观察一下当每次失业率呢到达巅峰的时候呢，美国就迎来很大的这种经济危机、经济萧条。像我们当时呢，我们在2020年失业率的巅峰其实就刚好是新冠疫情当时候2020年3月爆发在美国爆发所引发的这种经济危机。那我们在上一次呢，我们可以看到失业率开始暴涨呢，也是由于我们在2008年的次贷风暴、次贷危机。那么在上一次呢，我们可以看到每当失业率它急剧的攀升的时候呢，其实那个时候美国呢就处于空头行情，或者是说严重的经济危机当中这个时候呢，我们是在2000年的网络泡沫。那么你可以看到，我们现在的失业率呢也开始微微的上升当失业率开始微微的上升呢，这个其实就已经敲响了警钟你可以观察到，其实我们在失业率很高的时候就已经来不及了，那个时候已经跌完了。我们能洞察先机的时候呢，通常是在失业率微微开始攀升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应该要做出判断，我们应该要做出一点决策。那你可以看到呢，其实我们现在的失业率就在微微的上升，而且我们最近失业率上升的状况呢，已经触动了萨姆法则了。那么当前我们大家最重视的就是我们要降息了。其实现在呢，降息，FOMC 他们除了通膨的数据之外，其实通膨在前期是比较重要的。那现在呢，比较重要的其实可以说是失业率大家如果有看上一次的 FOMC 会议的话，你们可以看到呢，我们这次触动的萨姆法则意思就是美国的3个月失业率的移动平均呢，减去前一年的失业率低点数值如果超过 0.5 的话，我们现在就已经符合了，那就表示已经进入了经济衰退的阶段了。而且过去的每一次呢都没有失误过。那当然这次是比较例外。这次的话，萨姆规则的创办人呢，他就有说这次很有可能是不会迎来这种经济的衰退。不过美国失业率的状况呢，还是很有可能会引发经济危机，这点很值得我们去注意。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非常欢迎你可以帮我的影片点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就是对我最大的支持。真的非常感谢各位，拜拜。